一口气就吃个饱了，肚子里面别说消暑。你都煮那个就没吃，就不用吃了。哎呀！哇！你这是我买的吗？这都没有了。是你们叫了我煮上鱼子了，今天还没人吃完一个。哇！你这个鱼啊，叫什么鱼子呢？ 老板，把我煮三百就来，拿去。这个娘们真是个经商。